12月17日，霍汶希在微博发文宣布周丽淇已经完婚。他在正文中写道，今日周丽淇向各方好友正式宣布她已经完婚。她和她的丈夫傅鸿明在家人们的见证下，按自己意愿进行了简约的婚礼仪式，开展了人生新的一页。本公司再次祝愿一对新人甜蜜恩爱，白头到老的同时，亦仅代表周丽淇衷心多谢大家的关心和祝福。据悉，周丽淇曾参演《卫子夫》《卧底》《那年花开月正圆》等电视剧。2002年，凭借《玉女天丁》获得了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新人奖的提名。